不然的地方有怎样？你有听到哭声吗？好像有耶，为什么哭啊？哭啊。啊？你有听到哭声吗？有有，我好像听到哭声耶，那你为什么哭？因为我咬到嘴巴，然后我就大哭。在学校吗？是，在要回家的时候还没到家的时候，走一半路，然后还没到家的时候，我就咬到，我就吃那个兔子寿桃的时候，咬到了，咬到了，然后又大哭哦，妈妈。嗯，对，害我抱他。为什么？啊，谁抱你啊？我抱你，不要你便当。请帮我。不要，脏死了！你放便当旁边，不然放便当，我才不要吃你的。帮我放。不要，那为什么要吃你的东西？打开呀、啊！别！打开。不行啦，会坏掉。那不是妈妈明天要吃的饭，你怎么可以放在我便当里面？真是的。打开。